今天是我们爱主传美味的第一系列活动——印度料理。这个不用了。所以呢，你们可以看到我穿的非常的浮夸，就是来做一些背景来呼应一下今天的国度的情境。那要不要跳肚皮舞？肚皮舞值得期待，可是不是今天，因为今天我怕这个我们主要的今天的主要的诉求就是料理嘛，对不对？好，那我们是不是 OK？ 先面向我这边，然后我们先做一个整个活动是不是能够顺利？我们真的要邀请圣神来到我们当中，每个人的心中。那让我们先做一个会前祷，好，请圣号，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者，阿们。慈爱的天父，感谢赞美你，在我们的生命中，借由你的创造，赐下最宝贵的事物。这些都不是我们靠努力就可以得来的。生命的气息、救赎的恩典、彼此相爱的心，以及每一天我们每一天的供应。今天我们聚在一起，希望如中途大事录46章以及47章47节所记载的，每天他们在圣殿聚集，又在家里剥饼，以单纯的心一起进餐。他们赞美天主，获得百姓的热爱。上主每天让渴望得救的人加入会众。愿爱主传美味的系列活动在共享厨房首次的展开，就有圣神的临在，让我们共煮共食的过程中，彼此建立关怀，分享生活，为彼此代祷，让餐点也是敬拜、赞美、感恩天主的地方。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好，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接下来我们会前祷，邀请圣神来跟我们临在以后，我要来让大家花大概3到5分钟时间来介绍这个活动的缘起，好不好？好。我首先要感谢我们方佑俊修女，他是幕后黑手，幕后黑手。那他跟林美玉姐妹呢，就是邀请我能够对于牧灵跟传福音有一些想法，还有一些企划。那你们知道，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的天主，我们的基督是永恒不变的，但不是一成不变的，是吗？所以呢，我就在想，我们到底有什么方法可以让我们可以更接地气？我们可以更接地气一点，我们也可以更能够让天主的爱能够很容易的触摸到我们每个渴望爱的人的心。所以呢，当时呢，刚好有一天，就是有3点的一个聚集。第一点就是刚好美玉跟三父邀请了一位神父跟修女到我们家聚餐。那我那时候是很匆忙，准备不够，所以呢就叫外卖，叫了他们国家他自己当地的那个美食，对，就叫外卖，然后到屋顶上去吃。就在那一天，我们的分享，那一餐，我真的感觉到，在圣经里面，耶稣他也常常跟他的会众吃饭，然后他在他们的当中传递天国的福音。所以在原来那时候真的非常的感受到，原来我们在餐桌里面，我们也可以分享爱，我们可以分享彼此的信仰，我们可以分享福音，可以让这些都能够在串流。然后呢，只是一餐饭的时间，我就对神父
他的成长过程，他的就是培育他的走圣召这条路，有一些就是好像就进入他的生命。那这位神父现在也在场，柯神父哦，就是那一天，就是跟你吃饭那天，让我有了这样的一个想法。好，然后再第二点是，你们知道疫情后有个报复式的什么旅游，对不对？就是大家都哇，真的是出国率真的是太高了，而且那个主要原因也是因为台湾旅游还比外国贵，你知道吗？所以那我就看到我的小孩他们在出去的时候有一个现象，竟然他们会去一个地方很多次，那个国家已经去过很多次，他们还要再去，为什么？想去吃他们那边的东西耶。对，你会不会觉得说，我想去日本是因为可以吃到什么？我想到哪里是可以吃到什么？而且他们去找那个网红店哦，真的是不管多么辛苦，他们就是会去找到。然后我就会看到，原来食物会带给人有一种这个思念跟渴望。那这是一点我们感受到。第三个是，大家有没有感觉到我们台湾这个多元文化的这个岛国哦？光你们想想看，光我们道明中学，从乌克兰的我先算乌克兰季神父啊，就比较近期的季神父，还有波兰的上神父，还有没有项目，当我们讲菲律宾，然后呢越南的阮神父，对不对？然后但是都有各国，好像每一次都会有一个不同国度的神父，让我们都新的，然后他们的口音，然后他们的外表，他们的身形都不一样，让我们非常的就是新奇哦。那可见得我们现在国内也都很多的传道员都是来自国外的。那在这么多元的文化的刺激下，我们是不是能够让我们的心，就像整个教宗在告诉我们同道协行？这个同道协行，让我们彼此文化的多元性跟差异性，然后更透过我们的料理，能够去传递他这个故乡的思念，跟培育它长成的这个食物的滋养。所以我就基于这3点，就想，那我们是不是能够有一个聚会，是我们透过共煮共食来分享，来聆听这样的一个感动的信仰故事。然后呢，我们也在不断的在分享食物的时候，让这个我们彼此的关怀，彼此的就是代祷啊，或者是我们的生活的各个方面，我们都有机会能够彼此传递。那我们希望爱主传美味这样的一个系列活动，能够透过料理，能够把我们这个让爱能福传下去的这样，能够继续的延续，透过这个成为我们心灵的共鸣。那我们现在呢，要再请神父来做他的一个有个小小见证分享，那也是我们今天最主要，除了吃之外，我们要了解怎么样哪一个文化孕育出狄多神父，然后天主教在印度又是怎么样？有没有人知道天主教在印度大概有多少人口？猜猜看，大约
是，没有，不是印度人口，是天主教徒。印度有14亿多的人口了，已经超过中国了，在2023年成为世界第一人口最多的。那他们有1990万的天主教徒。这个呢，这个数字啊，很多啊，在我们台湾看很多啊，而且它在亚洲仅次于菲律宾。你看菲律宾的教有多少啊？可是印度呢，只次于它啊。那可是呢，它只占全印度人口的1.55%，所以因为他们的人口母数大啊，所以1.55就有快要2000万人，其实是多的啊，就是为我们来说是多的。那我们也要就是知道一下天主教徒在印度的一个情况，它是属于少数的。可是因为印度的教是多元的，所以它也是有在发展的。那我们再问一下，就是你们对印度的印象有什么是最多的？就是好，我们节省时间，就是料理里面调味料最多的，一道菜要用7样左右，6到7样的调味料。我在家里我只有盐跟一点点的那个味精这样子哦，可是他们一定要这样，所以等一下你们不用看做法很简单，看它的调味料一长排。好，那我们现在呢就要来介绍来自我们天主教，他们是普世使徒传教修会。好长哦，皮多神父，那他是教义教区的神父，也是云林伦贝教堂的伦贝教堂的神父。我们掌声来欢迎皮多神父啊！谢谢。我们两个很像南印度北印度的，是有一点啊，好，谢谢。那今天非常高兴你们给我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我信仰生活，然后呢特别是跟你们分享印度料理。我们有我们的贵宾李汉明这个贵宾神父他是我的老朋友，10几年认识的很久了。所以今天高兴神父你在跟我们一起非常高兴还有我们也有这个方修女她是台湾男女修会联合会的会长也是他们的修会的会长还有带了一个缅甸的修女，还有越南修女都来参与今天的活动谢谢你们3位。还有我们有柯神父，他是印度人，所以我没有特别感谢他，因为他是我们的国家的嘛，他有责任跟我们一起嘛，对不对？我有责任，所以他有责任我们2个今天特别来帮大家做一个印度料理给大家吃了他是柯神父，他是博士学生他在学博士管理学的博士，那可能年底就结束了所以都祝他一切平安好，那还有我们有一位叫梅玉梅玉大姐她在里面跟马尔代一样忙她不出来了。那梅玉大姐就是我们来印度，我们的修会来印度认识的第一个家庭，就是我们的大哥我们的我们叫他大哥而已啦，不叫名字啦所以3父我们大哥还有我们梅玉姐大姐，这个家庭是我们来台湾的时候就一直陪伴我们的修会的神父到现在了，直到永远阿们所以我们很高兴认识这个家庭，就是我们的大姐大哥家庭因为他们对我们的修会的关系特别的好，我们有什么客人从印度来，会长也好，神父也好，我们的家人也好，他们就不管他们多忙，他们
全家都出来，儿子女儿啊，最近看到了媳妇儿女婿啊，也看到了孙子啊，都出来陪伴我们印度贵宾，这个是很感动的事哈。所以我们特别感谢我们的梅玉大姐，还有我们的大哥哈，还有突然间啊，有接到大姐的电话说，三父你要来高雄吃饭啊，很久没有来。你到了伦贝以后哈，你就忘记了我们啊，你都太忙了。我说没有啊，我可以去啊。后来呢，我到了印度餐厅啊，看到凤儿老师啊，看到张校长啊，还有看到了梅玉姐妹啊，他们3个都在等我。那我们快乐的吃饭啦。后来他们请我的有目标啦，他们说神父9月21号你要来高雄这边跟我们分享你圣召故事，然后呢给大家吃印度菜啦，自己煮给大家吃啊。那我那一天跟我们分享就是我们怎么做嘛。他们有3位，还有我在跟他们一起分享这件事921的事。921不是大正的事，就是今天的印度料理的事。然后呢，我看到他们6月、7月、8月、9月4个月，他们做一个规划啊，筹备，真的做得非常好啊。今天呢，他怕我不来了，他好几次提醒我，三父你记得要来哦，我说我一定会到了。今天啊，真的非常高兴，都有认识的弟兄姐妹，特别是我们的老朋友三父修女，还有我们的各个堂区来的哈，从那么远来的北港堂的，还有屏东的，还有我们嘉义教区的圣母郡的负责人，还有我们加大利纳堂，还有我们的道明学校，还有我们的万金都玫瑰堂都在这里，非常高兴。还有我们印度来的柯神父也在这里所以我们非常感谢这个是天主给我的机会，我非常珍惜不是煮饭是比快乐的事了你们女生都知道，一个弟兄说我喜欢我太太煮的菜他就是很聪明的人因为他知道他不讲这句话回家都没有饭吃所以呢我们都要学习这个精神家庭精神你一定要怎么说，可能不一定是真的啦但是你看他太聪明了，他说真的所以我们家庭生活是这样嘛，有时候我们彼此的接纳包容，我们的家庭的事是靠爸爸跟妈妈，爸爸妈妈很好，什么都很好，所以呢高兴你们这样这个先生很好，你应该没有问题的很好还有我们全家，我看到的这个大家庭，天主教的大家庭那凤儿老师那看到那么那个美女，印度美女就是你啦像这样做印度美女，但是你说北部的不一定你也是算南部的我是南部人你也是可以算南部的没问题。所以看到这么认真准备了，还有我们那么早就来这边安排这个活动非常感动。那我有10分钟的时间分享我的圣召跟信仰生活嘛因为我知道在场的都是天主教的是天主教有一个很好的部分，就是我们是国际性，我们在场是有台湾的、越南的、缅甸的菲律宾的还没到还没有，印度的都有，是一个国际性。那我们大家呢，每次我们去哪里，比如说有个姐妹说她去某某国家朝圣啦，吃印度料理有点不敢吃因为用手吃，还有觉得不干净但是我告诉你们一件事我带过台湾人去印度8天，在印度
6、7年前啊，真的我没有骗啊，你可以问斗六的教友、虎尾的教友、嘉义教区以外也有别的地方，80几岁、70几岁、60几岁，都跟我去印度8天。我们去的地方不一样哦，不是住在一个地方，要跑很多地方朝圣，很辛苦。但是我看到啊，大家吃咖喱、吃烤饼、吃印度料理，吃的那么高兴啊，比我吃的多。我有压力，要好好的带团，所以我没有吃很多。但是呢，我看到大家吃的非常高兴啊。那我觉得这个是我们可以学习的哈。有些人应该有点敏感啊，不敢吃咖喱，可能会怕拉肚子啦哈。还有人以为是去印度不要喝水啊，你不喝水什么生活？你要喝水，但是呢，人家说普通的那个路边的不要喝，那可能那时候是真的。现在呢，我告诉你们，印度有发展了。你水啊，哪里都可以喝了，没有问题啊。食物啊，很干净啊。以前啊，可能你们想的那样，因为你们听而已，没有体会。听的哈，都是94%假消息，因为假消息传得很快，所以我这边要很坦白跟你讲，因为我是印度人，所以呢，真的印度现在很好，大家去看一下哈，印度体会印度食物、印度文化啊，这样很好。好，我就开始简单的介绍哈，我信仰跟我的圣教啊，5分钟，我的圣教是天主而来的哈，这个是我的信仰，我的圣教是天主而来的。虽然他透过神父、修女、我的家人、教友鼓励我，但是呢，今天我是神父，是天主拣选我。那天主拣选我，我自愿答复了，我说我愿意。那对我来说，这个路上啊，我们15岁就要入会啊，15岁，那个神父也是15岁哈，应该印度神父大概是15岁会入会，28、29岁当神父。那中间有13、14年当中，100多个神父会观察你啊，培养你，因为我们要学什么小修院啊、万会啦、诸学院啊，然后什么哲学啦、神学、大学，不同的地方、不同的神父、不同的文化。印度是多元的，很多文化，我们要去很多地方体会不同的文化。所以呢，虽然那么多神父观察你，虽然你的去的地方那么多，你培养的时间那么久，但是我们相信啊，如果你真的有圣教，真的天主教你了，你一定会当神父的。无论路上发生什么事，不会挡到你当神父。这个是我个人的经验。那这个圣教呢，我是因为我家里有2个神父，我的哥哥也是神父，我是神父。那我的爸爸的哥哥是耶稣会的神父，我爸爸的姐姐是修女啊，这样子他们上一代有2个圣教。我爸爸说哇，下一代也要2个圣教，那选我跟我哥哥。下一代已经准备了要进入修院，已经明年我的侄儿的儿子要进入修院哈。所以每一时代我们规定要2个、3个圣教，这个是我们的家庭的规定啊，一定要奉献给天主2个还是3个，所以每一时代一定会有2个还是3个哈。所以呢，对我来说，我爸爸妈妈的信仰生活教我很多。我爸爸每天早上一定会拿出来念玫瑰经。我看到我爸爸每天开圣经读圣咏集1到150章，
1到150章，他读了好几次，那个圣经里面的圣咏集都破掉了，因为他每天都念圣咏集而已，其他他不念了。我不晓得为什么，我每次看到他就念圣咏集而已。那我妈妈早上4点多会起来祈祷，我们都睡觉都会祈祷。我爸爸呢，工作以外呢，家里有鼓励我们家庭祈祷，大家一起来，每天晚上8点家庭祈祷，吃饭就是祈祷后吃饭。如果你不祈祷呢，没有饭吃，因为你没有祈祷。如果你小朋友，我们都是骗人嘛，我们骗说我要睡觉啊，我很累啊，不管你睡觉就没有饭吃，就你要祈祷。所以我们被逼了，我们要祈祷，不然没有饭吃啊。后来慢慢的这个信仰了解，这个不一样的一个爸爸妈妈给你的那么宝贵的信仰，你没有祈祷不要睡觉，祈祷吃饭睡觉。那我的这个信仰生活当中，我看到我的家庭的这个影响非常的深，然后我看到天主也帮我透过爸爸妈妈、我的哥哥姐姐带我去圣堂啊。那时候我还记得我们这圣母军啊，那个圣母军很特别，我们念玫瑰经的时候，大家都要跪下来念玫瑰经呢，半个小时要跪下来念玫瑰经，然后念玫瑰经以后呢，要继续开会嘛。所以我还记得那时候我对圣母军的这个感受啊，非常的深，我很喜欢圣母军的。因为我那时候这个环境啊，我看到那一些大人啊，我的哥哥啦、姐姐啦，都在这样子的一个环境长大，我也被影响到了。还有我看到这个堂区的这个影响也是真的很大，所以我看到天主的手啊，带我从我的家庭信仰生活，带我去圣堂，体会到我们堂区的教友的信仰，然后就慢慢的培育成为一个神父啊，这个就是我的信仰生活了哈。所以来台湾的这个故事很简单，1分钟结束了。我的会长说：“狄神父，你要不要去国外？”我说：“我不想去，因为我觉得我要在印度服务。”他说：“你要去嘛，对不对？因为你是国际性的一个修会啊。但是呢，我的个性是什么？服从。如果会长说了，我就服从。但是我个人的来说，可能我有自己的想法，但是那个不算，因为会长的话是天主而来的，主教的话也是天主而来的，告诉你一件事，你一定要服从。你不服从，后来呢，你会后悔了。为什么呢？因为有时候天主有他的计划，透过会长、透过主教告诉你的。那你说好，我就服从你，你会看到未来会一切顺利，一切平安。所以呢，我说会长没关系，你派我去哪里我都愿意去啊。他说你要去台湾，我在打开我的网路找台湾，看到了，就是大陆旁边有一个国家，对，我看到了，然后我研究要学什么，但是呢，我没有研究那么多，我知道大概我一定要去啊。那到了以后研究好了嘛，后来我就上个月得到了那个 visa 啊，那个签证了哈，然后就来2012年就来了台湾了，到今年就已经12年了哈，满了12年。对呢，我是2012年的9月19号来的呢。哎呦，真的满了10年，真的。我的护照里面有这个第一个盖章的哈，我还记得9月19号。所以感谢主啊哈，是这个圣教啊，天主而来的。那我们的神父修女都知道，我们不是为自己生活，我们是为别人生活，我们是一辈子奉献给天主，奉献给教会。
然后呢，我们的生活是一定要为别人，一定要帮助别人，不是帮助我自己。你看到我肚子越来越小了嘛？哈，以前问那个斗六的，他们湖北的教友都这，以前我肚子很大，然后教友说神父你都不运动啊，哎呀怎样怎样，我讲后来我运动，现在没有肚子了哈。所以我们神父跟教友的关系很好啊，我看到台湾教友非常尊重神父的，也非常爱神父的，真的，我看到每一个教友啊，我遇到的教友都对我很好啊，非常好，所以我感谢天主，我来到台湾教会，为台湾做一个服务啊，我能做什么就做了哈。所以我们的美女说，印度有2000多万了，现在我们有2500多万天主教的教友，2500多万啊，这个是真正的哈，2500多万哈。如果你真的算天主教是已经超过了6到7千万，但是呢，我们天主教的话2500多万啊，这个已经确定的消息了。好，谢谢各位，天主保佑大家平安。我们印度料理需要20种香料第一个阶段我们加油以后呢放一些香料，那我刚刚给你们看的大概10几个香料已经加了以后呢，第二个阶段是什么？要放洋葱然后呢蒜头、姜辣椒都放了，第二个。还有那个第二个阶段的最后就是番茄，因为番茄很快就出好了，所以不要太快。所以呢，第二个阶段已经结束了。还有一个我要跟你们介绍哈，那个哪里这个叫印度碎饼。等一下，脆饼。等一下还有烤饼烤饼以外呢，这边有烤饼，然后这边有碎饼。这个脆饼跟咖喱白饭。咖喱跟脆饼还有这个菜一起吃，很好吃。如果你觉得烤饼跟咖喱一起也很好吃，这个咖喱是哪里都可以加了，烤饼也好，白饭也好，还是你直接要喝也好，都可以。好，谢谢我们就开始第三个阶段咯。第三个阶段呢，等一下要放那个什么粉呢？有2种粉。一个是姜黄粉跟咖喱粉那边全部的香料都要用。对，有时候你用这些是很香，也是很好吃，那个味道会很好。不会那个味道会卡住。所以那个姐妹问我说：“你放那么多香料，会不会有中毒？你放这个味道不一样啊。”但是我们印度的料理是2000多年的料理，所以他们好几次有煮过嘛，知道这个跟那个不会有冲突，所以呢，第一次我们放什么东西都一样的啦不会有冲突。为什么我们要分3个4个阶段是这样？不能第4个东西不能先放，所以这个你知道就好了。第一要放什么，第二放什么，第3、第4这个阶段这个过程你学习就好了。那现在呢，我们要放2种粉，一个是这个咖喱粉，我要跟你们说如果你们想要了解，这边有印度南部咖喱粉在这里，后面有里面的内容是什么样也有香料，不同的香料的内容。好，这样子还是我不放那么多，我看看需要多少就加多少。有没有味道？OK， 现在要加咖喱粉，那个姐妹问的这个就好了。OK， 姜黄也不要太多
你有些东西哈，你不能太早放啊，你放了以后那个味道就变了，那个没有咖喱的味道哈，所以要等到它煮好了就才可以放哈。So maybe another 2 minutes, 2 more minutes, OK。你们也想要煮印度咖喱，但是你买不到那么多香料怎么办？很简单，只有这个。真的，只有这个好了，不要那么复杂。你所有的这个，大家可以替。哎，这个看到了吗？台北买的，哎，订买的，高雄也有，要看网络上应该你看得到，对对。所以那个印度的那个学生说啊，那个博士学生说，有些人会加糖。为了让那个味道会更好，哎，对对对，然后呢，这个有时候哈，你一直要搬，如果忘记搬了，下面变黑了，味道就完全不一样。来，你们看一下哈，这个是不一样哦，哈，这样变这样 ，OK， 看到了吗哈？那一个姐妹问我说：“神父要不要加水啦？”哈，那我跟你们讲，先不要加水，为什么？这个香料是很宝贵的，你放了那么多香料，加水，那个味道就不见了。所以呢，先你要放肉，把那个香料都吸进去，然后呢，最后你觉得还不够，就加，因为有时候你肉也有水呢，牛肉也有水，猪肉也有水。还有鸡肉也有水，所以你放进去的时候你还有水。如果你觉得不够，那加。你看到了吗？你记得我们都没有加水哦。但是这个都是油跟水，这个是番茄、洋葱、蒜头来的啊，洋葱、蒜头，还有什么姜来的都是这样子哈。所以你看到这样子就可以放肉。哎，这样子 ，OK， 放鸡肉看一下哈，这个我们不要马上全部放进去啦，哎，等一下把它先火不要太多，然后一个一个神父你看我放啊哈，神父做什么要搬一下，一个一个的要搬，所以每一个肉都被尊重了，不要随便放进去哈。如果你煮牛肉咖喱、鸡肉咖喱跟这两个羊肉不要加，牛肉跟鸡肉可以加 yogurt。你看这个是原味哦，啊原味不是加的。另外一个你不要买啊，这个另外一个你加的话，这咖喱的味道就不见，因为那个是甜啊，这个不是甜，这个是原味啊。好，我们开始第二个就是我们的高丽菜。啊，高丽菜，一样哦，我们要用一点点洋葱，然后就姜，还有2、3个辣椒就好了，不要很多哈。这不要，因为我刚刚说的道理嘛，是什么道理你知道吗？那个变太辣了啦，哎，就不要那个辣了哈，放就好了。OK。一样，我们要放芥菜籽哈，芥菜籽，先要让这个油热一点哈，不要马上放。这个姐妹有1、2个问的很有意思啊，一个是什么？要不要加水？等一下，最后需要加水。好啊，那我们现在这边放一些芥菜籽。哦，有，要声音嘛？很好。有声音就那个已经好了啦哈，油已经好了，这个你们已经知道了哈。OK， 放一点点。什么？இது போட்டுட்டு அப்புறம் வெங்காயத்தை அப்போ கொஞ்சம் வாசனை அடிக்கும்ல, கொஞ்சம் வாசனைக்காக தான். 这个对，大茴香，这个是为了味道了哈，我不放很多，一点点。So now we put this, not too much, 不用太多，一点点就好。或者嘛 ？OK。等一下这个好了以后，直接把它我们辣椒是可以的，
一两个，我们就不用切。然后呢，最后就是这个就结束了。然后呢，这个盐巴我不晓得很厉害吗？我不晓得呢。咸不咸的意思？哎，意思说它的那个，那就我们放一点点就好嘛。哎，不多，因为有那么多呢。OK， 现在有变了吗？你看一下哦，有没有变？一点点有了哈。所以呢，这样就可以了，其实这样就可以了哈，没有那个洋葱的味道就好。好，现在我们就加，好，可以吗哈？因为你们都怕用手，我就先洗手。上面的位置。放三角了。哎呀，我们要看这个肉有没有好了。懂？有人要试试吗？谁要试试？来，秘书，好烫哦。哎，100，哎，100度，看 ，OK 吗？好吃吗 ？OK， 秘书说好吃哦。熟了吗？OK， 他说熟了，所以呢，我们就最后要加，哎，没有那个呢 yogurt 哈。我们其实可以放很多了，但是我们不要啊，就已经有轻轻的嘛，所以不用很多。对。因为秘书说肉已经煮好了嘛，秘书有没有？所以呢，我们就把它关掉。已经关了啦哈，然后最后是这个是为了，哎香的味道，是这样子。薄荷叶什么时候加？最后，这个不能煮啊，不要煮，没有用。看到了哈，放了以后不要再拌了啦哈，拌着都不见了，所以这样，大概10分钟就可以了。啊，现在有白饭，还有烤饼，还有脆饼，还有青菜，还有咖喱，就够了吧哈？好啊，很好。进度的也刚刚你说很多，而且还有一个问题是翻译的问题啊，比如说你说平安，但是我们不会用这个2个字来说平安，我们会说晚安卡。对，晚安卡。对，你看他3个对了，那个晚安卡就是你跟他礼貌上说一句话，晚安卡。来了一啦。对，能拉的一啦。对，你看他跟我说呢，我都不知道在干嘛。所以呢，这个语言啊，真的不容易，因为有些语言是古老的。其实我们的达米尔，你们可以研究，达米尔这个语言是跟中文一样，2、3千多年的语言，所以它有它的字，它有它的样子，它的说法。啊，所以呢，把那个就是对的。那你好呢，也是。南拉一定啦，南拉一定啦，南拉一定啦。南拉一定啦。对，对吧？有听到南拉一定啦，对吧？谁会说？举手。南拉一定啦。啊，来，好，对。
另外一个是南拉，你听过啦？你听过啦？巴德告。歌神部是一样的语言啊。哦。我们都是同样的省。印度有很多省，很多语言，所以呢，我们请那个歌神部也讲一样的话，因为他是。就是附送一下我们，大家要来练习一下。是。最简单的。瓦拉克。瓦拉克。对。深度啊。你看他说的有没有跟我一样啊？瓦拉克的话，听啦。平安。好了，你看，他说好了，你看。那我问他说你好吗？他说我很好。瓦拉克。瓦拉克就是你好。你好吗？阿拉丁啦。阿拉口就是我们都好。还有可以教我们好吃。沙巴日。南拉。伊对。明明是2个字，为什么变成好字哦？沙巴日就是饭嘛。南拉就是好。就是也可以说好吃的意思啊。沙巴日南拉也可以啊。如果你要复杂一点，我可以讲复杂，但是呢，你可能没办法发出那个发音不容易。还有一个印度的北部的语气就好，你们都已经听过的，就是 Namaste， 就是北部的一句话，就是你好。南部的话，那个印度的学生也有他自己的语言，可能他讲的跟我们讲的有些不一样。那我们一起来学 Namaste。对 ，Namaste。Namaste。然后呢，先 Namaste。还有对。那个时候不害羞啦，都不敢讲。等一下，师傅，你稍微的看一下哈，我们这边的你要跟你的对面讲。对。好，这边，然后再回头，好不好？来，练习练哦，练习练跟你的对方，因为先你找一个对象，因为先听，然后帮他鼓励，然后再交换，好不好？对。你们两个。好，现在呢，我们听了这个问候语以后，我们发现只要解释的，我们要学长真的蛮多了啊，很不容易。那我们现在呢，邀请各位弟兄大家要对印度神父，尤其他是这么嘉义，然后也刚从印尼开会把他赶过来，我们为他第一次能够为这个系列活动站在第一，就是有勇气出来，对，把你的才艺能够把除了做弥撒之外，原来还会做菜，做弥撒还要做菜啊。那我们也请傅出列来，请方淑女是你，对，我要是讲，没有，就是讲你要干嘛？我要不同。刚才过来了，老师说神父会做弥撒，他会煮饭。我想他今天来是很大的勇敢哦。对。他也我不知道他平常会不会煮饭，可是他今天进来这边煮他们的印度的料理，煮好就好，煮
好的拍谁？不过他很勇敢哦，我们是第一个系列来办这个。那早上凤娥老师也稍微讲过了，其实我们办这个也是因为今年是那个圣体年啊，所以是在精神上跟灵魂上的、肉体上的都需要有一些食粮的充裕共融，那是重要的建设。不同的食物呢，我们大家聚在这边呢，可以聊天共融。不会说每次叫友坐在一起就说会谈天啊、几个啊、会冲啊，今天是换一个方式，讲所以呢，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开始。那我们的文化组的组长呢，美玉说还要办下一次，我说你自己办啦。不一样的啦，对啦，以后不一样。他说要求你，我们下一次再办一个乌克兰的，或是哪里，说下一次我不办，你自己办。不过我们真的感谢天主哈，这几天其实也不是这几天，好几个月以前呢，这个策划都已经都在写了哈，所以我们也拿到那个道明之家会长联合会的那个开会时候有提到这个东西，那当然经过大家的同意，我们就办了。那这几天呢，最辛苦的就是美玉、凤娥老师还有张艳华校长当然啦，商务也帮忙，商务地招这些物件哈，会很辛苦。不过整个的活动呢，能够成功呢，不是一个人、两个人，一定要是团体。那也包括我们每一个人在座的啦，拍拍手。今天如果我们没有来共融呢，那这个活动再好也没有意义啊。所以我们还是要感谢天主，也要非常谢谢天主给我们开一个好的牧者黎神父，我们一个小小的春晚会给他，很少。谢谢这个一直有 A 头，谢谢。仁慈的天主，我们赞美感谢你。在今年，我们整个教会都在举办圣体年的共融日。我们特别感谢天主安排我们今天也聚集在这里，来享用天主给我们的恩宠。我们在精神上，在肉体上，每一天都需要靠着天主给我们的这份力量。我们祈求天主降福我们今天参与的每一会都能够得到天主无数的恩典，也将我们今天所得到的喜乐带回去分享给我们的师座的兄弟姐妹。借着我们的感恩祭，在我们的生活中时常来充裕保佑我们，让我们在精神、灵魂上以及呢信仰上都不断的成长。以上所求耶稣基督之名。阿门。好，真的。就是我们最后不是让你发红包，是给大家最大的祝福，就是请我们的连安米神父、李罗神父还有柯神父来为大家降福，让我们能够领受满满的祝福，天主的恩典，然后呢平安喜乐的回家。也降福我们家人的恩人，也降福李神父和柯神父他们生活中的需要。愿主与你们同在，愿全能仁慈的天主、圣父、圣子、圣神降福你们。祝大家平安。